一大早，位于迪化街的台北霞海城隍庙人头攒动，这里被视为台湾最知名的月老庙之一，吸引了众多信众前来求姻缘。供桌上摆满了各种贡品，桂圆寓意感情圆满顺利，红枣枸杞象征找到幸福，顾好自己，麻薯则意味着能把喜欢的人黏住。希望还是可以找到好姻缘，这样，对啊对啊。然后我就这一次多到好像是来还愿一样。糖果，然后花生糖，这是人家推荐的，然后一定要双数。在台湾也有七夕拜七娘妈和床母求平安的习俗，不少民众特地准备油饭祭拜，也带火了油饭生意。在霞海城隍庙旁的永乐市场，百年油饭老店生意火爆，店家新鲜出炉的一大锅油饭十分钟就被抢购光。七夕节玫瑰花依旧是最受欢迎的礼物，台湾花市业者表示，本周玫瑰花的销售达到13000多束，与去年同期相比增加近30%。不少酒店也纷纷抓住甜蜜商机，推出各种优惠活动，情侣消费赠送玫瑰花和红酒，以浪漫氛围吸引人气。去年七夕情人节的销售量，比往年比起来大概多了2到3成，那业绩也是同步上涨了大概3到4成左右。3、2、1，起启动！此外，一年一度的台北大稻埕烟火秀再度绚烂登场。前三场分别在7月17日、24日、31日的8点准时燃放，而第四场特别设在今天七夕情人节当晚，烟火秒数延长至480秒，为这个浪漫的节日增添更多绚烂色彩。